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来煮咖喱饭。你谁啦？我是冠杰，他是雨辰，2015应该男生。我们今天要煮的是都市传说的咖喱饭，辣咖喱。听说有一个传说就是18禁咖喱加起司、牛奶、布丁加白饭，就会变成好吃的牛奶起司布丁咖喱炖饭。这个传说是哪里来的？就狼主的传说。旧以前浪子的传说，如今拢演在起。好，我们开始煮咖喱饭喽。隔水加热啊，各位！隔水加热啊，各位！看到了吧？这样。会烫吗？有一点。我们加热好了，煮好了，有点烫又不会太烫的咖喱包。什么味道？好香哦，超香的。还不错。某人的大便，很像我浅浅的落腮。看起来很像大便。我们吃一口咖喱味，大口一点啊，咖喱味的大便，大口一点，先小口一点，大口一点，不用怕哦。哎呀，好啦，大家可以吗？那你要一样大口，好不好？你先。怎么样？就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像不够热。哎，换你吃一口。好，你吃小口一点。哦，吃小口。可是我觉得这个辣，我觉得可以。你觉得可以？不会不够热啊？你觉得可以吗？我看很辣。你觉得可以吗？我觉得很辣。我觉得不行。你又不行。我觉得好辣。我觉得好辣。有点辣又不会太辣，微辣。你这么快就喝东西了？太辣了。哎，你喝完了？喝完了。好辣！除这个辣咖喱，到底谁会吃？谁吃得下一整碗？神经病！幸好我们玩的是我们实验的是都市传说，我们现在来加的是牛奶。都市传说失败的时候还能吃布丁。完美都这样子，还有3片，所以我现在在骗你们这些。可以拆快一点吗？大家有没有看到郑宇现在已经在装不舒服了？很会，我跟你讲，小时候就是这样，就是体育课前要先装肚子痛，就是像现在这样。都装不舒服，每一次。我现在在煮咖喱饭。哎，你这样。摄影师回来了。耶，他说脸很大，可我觉得们都一样，我刚不好意思讲。看到吗？之类有吧？我们现在煮好了，我们来吃，开吃咖喱。拍不到。我先直接吃。哎，其实蛮好吃的。屁呀！你要骗我们？怎么可能？你要骗我们吃？真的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锅就由他吃完。你要吃有大口，可是我觉得不够咸。这是好吃的。不会辣。可是我觉得，你看我们这边回答我问题。会不会辣？微辣，真的微辣。你不要盯好不好？我觉得有点稠，但不难吃，好不好吃？还可以。哎，它的辣变成是可以接受的辣，就是有在吃辣的人是好像可以接受吧。慢掉。我觉得不行。
我觉得比较没那么辣。没有那个辣度还是在，但是没有那么。它是用布丁的甜味去盖住那个，隐藏住一切。它骨子里还是个小辣椒。啊，好辣哦！漏电了。自己发明都市传说。几口内你可以不要喝水，然后一直吃。对，有点辣，有点小 A 辣，想跟他唱首有点甜。Hey boys， 挑什么？看见什么吃什么 ？Hey girls， 等什么？吃坏好过没吃过 ？Everybody 忍什么？啊，最后一条你不要汤，你就直接喝。真的，你就看你一口气可以到什么程度。我吃便当，我吃布丁。然后吃什么便当？我们这个实验呢，很明显的，很明显失败，大失败。还说什么很好吃，自己在那边乱讲。对，到底有没有这东西？老实讲，没有。不知道。都市传说，终究只是个传说。你们在家可以试试一般的咖喱就好了。哦，真的好辣哦！我觉得我改天再唱有点甜给你们听。喜欢记得按赞，然后订阅我们的粉丝专页路边的布鲁斯。有空的话可以去看我新创的 YouTube 频道，现在只有一个影片，没什么比较看。有20个了吗？没有，现在只有一个影片，点阅率不到20，好可怜哦。都市传说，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